小精灵甲金王冠。足久进前，伫一个远远的所在，有一座山，山顶满满是一丛一丛的橡树仔。遐住小精灵一口罩，因住伫山洞内，逐工透早，因一精神，就甲拍的，甲细支钢槌仔放伫肩胛头，大家做伙大步向前行。行到山内一条深长的墓坑乌宝物，因用钢槌仔弄定酷的石头来找金仔，甲金矿挖落来，才叮咚咚，滴敲。渐渐，金仔就发出金丝丝的光，亲像日头共款。逐工工课做好的时，小精灵就甲金仔载转去因家己的山洞，放伫一个清气的水支管仔内底。滴金仔的管仔照出来的光，互因兜感觉真温暖。长久以来，小精灵拢安尼拍拼做事。不哩个，有一天，代志发生变化。伫个另外一个远的山旁，住一位贪心的奇人。伊逐日毋是懒时仔困，就是爱偷摕人的宝物。伊知影小精灵因规年趁天，骨力乌金仔。伊嘛知影小精灵的金仔闪甲啥人目。奇人想要得到遐个金仔。伫一天早起，奇人来找找小精灵的山洞。伊闭伫洞口附近，听到小精灵好齐的脚步声，行向山迄边，愈来愈远。伊听到钢槌仔叮咚的声音，巨人就赶紧钻入去山洞，甲水晶管仔内底的金仔全部摕走。煞落，伊走哪飞，用伊长的骹腿撞转去伊的山旁。要暗啊，小精灵转来到厝，因行一大条，洞内暗蒙蒙。啊，金仔风褪去啊啦！因着甲今仔日挖到的金仔滴入去水晶管仔，毋过伤少啊，无法度像进前遐尔啊光。小精灵挖做伙，想要找一个办法，互金仔搁较光的。想来想去，就忝甲困去啊。有一只田鸭伫洞外飞来飞去，听到小精灵的愿望，田鸭就唱一段歌，送入去因的梦中。用恁少少的金仔来做发光的王冠，王冠伫头壳顶，照光乌妈妈的红面。第二天早起，每一个小精灵拢会记起田鸭的歌，因就做伙抾一堆柴来燃火，用火甲细地的金仔扬起，扭变一条长长的金线，要甲厝内逐位小精灵拢做一顶有路的王冠。因一边做工课，一边唱：用阮小少的金仔来做发光的王冠，王冠伫头壳顶，照光乌妈妈的红面。王冠全部完成啊！每一顶拢金。所有的小精灵甲王冠戴伫头壳顶。
感觉伫心肝底浮出勇气，比以前搁较在胆。因行出有打头的脚步声，去山内深深长长的墓坑做实。袋仔排好，肩胛头放一支细支的钢槌仔，头顶戴王冠，甲头前的路照互清楚。因若游玩逐工拍拼工课，找着愈来愈侪的金仔，藏伫因的水钱罐仔内，甲因的山洞照甲光亮亮。若是因戴王冠去黑黑深深的墓坑做代志，墓坑就光起来啊！你嘛会当听到因美妙的歌声，用阮这的金仔来做发光的王冠，王冠伫你头壳顶，照光乌麻麻的暗暝。